中！哦！中！大家好，我是钓鱼少年雷姆伟。影片开始前，先帮我按个订阅吧。好的话，那我们就开始哦。中了！对！哇！中！哦！大只！大！哦！让我抬起来！出现！王子准备！让我抬起来！还需要往低呢。差不多了，可以拿起来了。哇！什么鱼？快点！什么鱼？答案揭晓。哎呦，吓死人啦！不怪了，又危险了。哇，2只嘎了哇！好痛！好。下步。还有放鱼。哇，它都没下了。跟咬。让我掉进去，你掉了它就继续掉。这是嘎罗啊。是哦。除了嘎罗没有什么。可是刚才猜中，刚才是对吗？看节奏。好，我再来。哎呦！拿起来了。9刀啊，好大只！王子，快点！看很正直。我现在拿不起来。
特种。哇，小好多。那个小玳瑁啊，不是黄喵，贵，那什么黄喵。呀！红奶，好，不太小了，看这。惊喜啊！还有经纬东哎，有那个细细长长那个是。没有小只的。还有中鱼。中了。9班。没有什么感觉。哎呦，真中了哦！中鱼。10班。有点重量了，只是为什么就不会动啊？然后看到鱼的哦。军10班。我知道。中了！哦！中！哦！有没起来？哦！边移！哦！往外冲哎，奇怪，这是什么鱼？我哪知道我这是什么鱼？就是鱼就对了。剪到我手指头好痛。就是鱼。我要中鱼！拉起来，快拉起来！加油！没力。哎，好大只啊！哦，白白的。是你没力啊！这是什么？大龙啊！哇，红团。铜盘。OK， 哦，这是大只。怎么那么大只？有了。啊个！我要抓它嘴巴，给它咬一下。超痛！哦，铜盘。看它嘴巴好利哦，我原本想抓着它，结果它咬一下。哦！我那没哦，终于，那差对。你别叽叽叫，没那么夸张啊。有，大只的。搞惯了，人家搞罗啊你。有，一只而已哦。
哦，等等等，啊，没力了。哦哦，佳慧，等等，快！哦，这王子换字，王子快点，勾到嘴边而已。哎呦喂，那够球人话含啊！哦，戴帽九老啊！哦，中了中了！哦，终于！啊，没力了！哇，同盘！中了，又中了！哦，他好厉害！厉害这种。嗯，银线鱼，哎呦，要收掉，这个够好啦。我被丢掉。这边大三。哦，中了！哦，不同的鱼哦，大只！这边，大只的！忍住！哦！大只的，然后没力了，大只的，往这准备，不用往，然后看3、4只的。哦，不同的鱼很大声，嘎罗啊啦，哦，好大只哦。
中了！哦，有力有力哦！看边卷，终于，这个就好累了，我的中指。你这个宝宝先换电话，你那子哦。啊？那小乌龟啊。谁会是钓大鱼的？先放过去就好了啊。那有什么鱼啊九班？哎呦，9班呢，你也较好啦。哎，这过分呢，你有啥物钓啊？这？哦，我终于钓到这种鱼了。这过分的哦。我抱着10班钓去了。可是还好我的线全部打结了，一次中2钩，全部都是他吃的。中了！哦！全部都是铜盘啊！鱼尾下去啊！鱼尾下去了，全部都是铜盘。哦！你真的剪到我手指头，好痛！啊！它把被钓走了，前面都是铜盘啊！我2只铜盘啊！别！中了啦！9班，中了！哎呦，钓小只鱼啦，钓无够大只，钓也无啥感觉。 9班啊！哦，红班呢？啊，无啥感觉，收细只啊。中他的下，他真的可以磕下去了。人家换小只钓。终于有中鱼吗？我也不知道，直接发了。真的中了！你就跟到。你得先钓一下嘛，等一下不行再换。水龟，有什么东西？最后有什么想法或建议的，都可以在下面留言哦。我是钓鱼少年雷木伟，我们下期见。